听，然后来 PK PK， 你要来一边。我把这里做啊，成为一个洞吗？没关系，你要来一边。好，那我就这一边哦，来比赛哦。好，开始。啊，让过头了，你快赢了。啊，我输了。小朋友，这一台游戏机。这台游戏机它可以两个人竞赛啊，所以等一下要玩的时候，就是那个你看你要站左边的这一边还是站右边的那一边，可以同时两个人一起玩。然后玩的方法是什么呢？就是把这些球一直塞就对了，你塞越多颗分数越高，看谁塞得快谁就是冠军。哈，他最多可以到超过100分哦。好，那先丁佑龙，你先挑一个小朋友来跟你比赛玩一遍给大家看。那你要挑谁？好啊，看一个站左边一个站右边。那等一下来比赛看谁最后的分数谁是最高，谁就是今天的冠军。好，预备开始，就开始那个投球了，开始。好，看谁分数最高，加油加油。这个就是他还可以再继续，因为他还有过关。他有过关可以。哇！好，这样结算的话就是169分。啊，这边有一个。对对对，这边塞太多了。所以在塞的时候要留意到你的球有没有塞住了。好，那换下一个，现在最高分数是169分，丁佑荣。好，他下一组看谁要跟谁 PK。我们这样，来你们两个，没关系哦。他们在排队，好，排队，对呀，好，开始排队，所以请你们玩。啊，要玩的就排队，看你要找谁当对手。对对对啊，直我们家怎么玩呢？直接投进去就开始了。你要给试一试一个还是都可以？都可以都可以。尽量把球一直看好。对对对。开始。好，那换下一组了，换下一组。我们要跟你们啦。
来，那重来，按重来，按这个红色按钮。哎，好，谢谢，拜拜。哇，你的最激那个最厉害的对手应该是他们两个，哇，他们很强哎。好，121，右边的那个赢了。等一下哦，按着红色按钮就重新开始。刚赢了，你121分，对啊，坏啊！我